你确定要直接去见陈坤虎？不要闹了，为什么我们要自己去当老虎的午餐啊？我不玩了。陈董吗？冒昧打扰你，我是之前跟你开过会的高天硕。关于这几天雅欣案在网络上的那些评论，有些事我想和你当面聊一聊。好的，到时候见。明天一起去见陈坤虎，早上九点。一起去见陈坤虎，我也要去。当然，实业老师。哎，这件事情是我引起的，我也该去。你不能去。他指定的是我们两个，没有你。我要去。我们出去走走吧。嗯？你明天要是撇下我，自己去见陈坤，那七天鉴赏期就几档结束。你怎么能用这种事情否定我的感情呢？我只是不想你遇到危险。我知道，只是我的感情观很简单，只要是我认定的朋友或者是家人，无论他们遇到什么再难、再辛苦、再危险的事情，那就会是我的事。你跟我在一起，需要习惯这一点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？你承认我是你男朋友，所以你愿意跟我共患难，我是可以这样解读的吧？看电影的时候，我最讨厌看到一种情，就是男女主角进到敌人阵营的时候，也遇到危险，男主角一定会叫女主角赶快逃走，而女主角呢，就会在那磨磨蹭蹭的浪费一大堆时间，看了就让人生气。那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呢？我呢，一定会很果断离开，然后呢，会找一堆救兵来救你。我的意思是想说，我会做好保护自己的准备，我想跟你并肩作战，成为你最好的战友。我答应你，不管多危险，我们一起面对。因为你是我最努力又最有勇气的女朋友。好几天没看到你，你好吗？哇，这就只是简单的关心了，利用一下徐凯宇刺激我哥一下。我反对不行啊！反对无效。我听说你约了 Maggie 出去玩，